Hello，大家好。昨天呢是北京冬季奥运会的开幕式，然后呢很多选手也来了，到了北京。日本击剑选手太田雄贵就夸赞中国北京奥运会的幕后的志愿者。太田雄贵呢，他是日本的击剑的运动选手，也是在2008年北京奥运会的时候获得了银牌。目前呢，他也是国际奥林匹克委员会的委员。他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说，在前往开幕式的大巴上，一位志愿者貌似很紧张的样子，声音呢有点发抖，用英文向我们介绍下面的流程。拿着的纸因为多次练习已经很破，读的时候呢手有点发抖，但是读完的时候，大巴里所有的人就向他鼓掌夸赞，这是一个很温暖的一幕。另外呢，他还写奥运会关注选手是当然的，另外呢，像他这样在幕后志愿者的贡献也是真的太棒了。不仅在奥运会这样的大舞台的经验会让人成长，前往开幕式的大巴上感到了温暖，所以呢想分享给大家。所以呢，我觉得奥运会除了选手以外，还有在幕后做出很多贡献的这种志愿者呢，也感觉非常的赞。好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